现在在家吗？不着急，我还有一会儿才到。你上次说想吃湖心路那家店的蛋糕，我刚才顺路去给你买了一份。啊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我买的是你想吃的栗子味。啊，没关系，与其说是误会。 不如说是巧合。我相信，你做的一定比店里的更好吃。我已经到小区门口了。好啊，我很期待。去年的巧克力味道也不错。我不太习惯吃甜的，所以味道正好。 可能是因为那个时候，需要我陪着过这个节日的人不在我身边。现在我不会忘了，你不用去想象，因为这件事以后都不会再发生了。就算时间很短暂，我也会陪着你，把每一天都变得悠长。